太大半夜的又折腾起来了，就是因为直播的时候提了一嘴露营，可完了蛋了。谁让你提的露营？这哪儿露营啊？这不就罚车打地铺来了吗？是呀。干嘛呢，爹？要陪我们一起睡吗，爹？这里头几个猫？一个。好地儿。地儿呗，出去露营不就是？要咱下回再定个出去露营吧，行吗？行。啊？行。多路想进来，但多路找不见门儿。多路，我给你打开。你想进来，但你不知道门在哪儿是吗？这儿有个门，快来，快来，多路。你也在这睡吗？你们晚上就要和猫在这里面睡了？嗯呢。哇。哇屁！都不能你先起来了，那你们给我轰出去。妈妈，你要在这里睡吗？啊，好，还有小肉肉呢。他把小肉肉给抱过。算了，气了你。小肉肉枕头在那个什么呢？在哪儿呢？购物车里。好嘞。挺高兴啊，你这挺 happy 啊，你这是。爹哥喜欢露营。这是你最喜欢露营了，对不对？下回带你出去露营。爹哥喜欢露营。他们为什么一直要跑酷啊？咱们出来打地铺，他们好像可兴奋了。对，这是疯了，这是。他们吵得睡不着觉，然后起来泡了桶面。果果，你想吃啊？嗯，我泡的鲜虾口味，他可能想吃。胖虎也被吸引过来了，香不香？挨个儿过来闻闻我的泡面，别往我泡面上打喷嚏啊，急眼那种。你进不进来睡觉呀，宝？来不来？宝，过来呀，宝。宝，谁的大尾巴？福福过来呗，福福。福福，邀请你进来。我感觉他们应该是跑累了，应该是要睡了吧。你好，嗯，你为什么大半夜嗑牛肉干儿？这不都拜你所赐吗？我给你泡桶面吧，好不好？爽不爽？这鸡巴弄个露营，我操，露家里了，比出去不强啊！不是想出这个办法，现在让你在家里躺着，你早就出去大马路上去了。那关键是问题是你想的吗？那是我想的。谁想的不谁想的的，你睡家里的你就满足吧，行吗？开心吗？Nice。嗯，这么多哥哥。
还有这么多狗狗。妈妈还有这么多狗狗，这个狗狗，那么多狗狗，这个，那个狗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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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I like to play with my friends. I like to.还有三个。嗯。两个。